大家好，我是鱼儿。炒酸辣土豆丝，很多人都是直接下锅炒，其实这个做法是不对的。直接炒出来的土豆丝口感非常的不好，特别的难吃。今天饭店大厨就把酸辣土豆丝的正确做法分享给大家。像这样炒出来的土豆丝，酸辣开胃，比饭店里还要好吃。那就跟着视频一起来了解一下吧。首先我们准备3个黄心土豆，因为黄心土豆口感要更加的好。接着再用削皮器把土豆的外皮给它削掉不要，最后给它削成这样就可以啦。接着再把土豆先给它改2刀，这样可以放平，防止这个土豆掉下来。接着再用刀把土豆给它切成薄一点的片，刀工好的朋友可以用削皮器来处理。切好片之后再整齐的摆放在一起，接着再将它切成细一点的土豆丝，其实也不需要切得特别的细，咱们只需要给它切得稍微均匀一点就可以啦，因为这样土豆丝成熟的更加均匀。大家看一下，像这个样子就差不多啦。全部切好之后再放进提前准备好的清水中。切好的土豆丝我们一定要给它放到清水里给它泡一泡，不然很容易就会氧化变成黑色。我们先给它放一边浸泡5分钟。接着我们再准备一点红颜色的线椒，斜刀给它切成薄一点的片。切好之后再装进盘中。青线椒我们也准备几个，也斜刀给它切成薄一点的片，这可以搭配颜色。切好之后再装进盘中。剥好的大蒜我们准备几个，先给它切成薄一点的大蒜片，然后再将它剁成细一点的蒜末。全部剁好之后再装进盘中。小葱我们也准备一点，我们先把葱白部分给它切成短一点的小葱段。切好之后再装进盘中，剩下的葱叶再改刀切成细一点的小葱花。切好之后另外再装进盘中。炒土豆丝这个干辣椒是必不可少的，给它切成短一点的段。切好之后再装进葱蒜一起。好了，这个时候咱们的土豆丝也泡得差不多了，我们再下手给它清洗一下，最好是给它多清洗2遍，把土豆丝里面的淀粉给它清洗出来，这样吃起来更加的清爽，而且还不容易粘锅。清洗干净之后再捞起来，装进漏篮中控水备用。接着我们在锅中加入多一点的清水，水烧热之后再往里面加一点白醋，再用勺子给它划散开。水再次烧开之后再把土豆丝全部倒进来，这里我们加入一点白醋，可以让土豆丝的口感吃起来更加的好，而且还可以防止土豆丝变黑色。这里我们焯烫的时间不要过长，大概我们给它焯烫30秒钟就可以关火，直接给它倒进漏篮中控水，接着再用水龙头流动的凉水给它过一下凉，这才是土豆丝脆爽的关键，而且吃起来也不会软趴趴的。过凉之后再放一边控水备用。接着在锅中加入适量的食用油，油热之后把干辣椒和葱蒜倒下来，用小火把里面的香味给它炒出来。亲爱的朋友们，视频你都看到这里了，制作视频不易，要是您觉得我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话，就麻烦动动您发财的小手帮我点个赞呗，因为您的每一个点赞和留言都是我前进的动力，感谢大家一直以来对我的支持和鼓励。全部炒香之后再把青红辣椒再倒下来，继续用小火把辣椒的香味给它炒出来。炒香之后再把控干水分的土豆丝倒下来，土豆丝倒下来之后你要用最大的火快速翻炒均匀，用大火炒出来的土豆丝口感才会更加的好，而且这样炒出来的土豆丝才有锅气。翻炒30秒钟之后再加入一点食用盐，1小勺的鸡精，再加入一点点生抽酱油，再加入一点白醋，然后继续开大火快速用铲子给它翻拌均匀，让调料充分的包裹在土豆丝上面。最后起锅前咱们再撒上一点性感的小葱花，
随便再给它翻炒个5、6、7、8下。这时候我们就可以直接关火，起锅装盘，装入盘中，美味即成。这样一道非常好吃的酸辣土豆丝咱们就做好啦。像这样做出来的土豆丝真的是酸辣又开胃，看着这个土豆丝的颜色就非常的有食欲，不管是口感还是颜值都是非常的不错。学会这道菜，家人朋友一定夸你是大厨。关键是做法也是非常的简单。好了，喜欢的朋友就收藏起来试一试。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咱们下期视频再见。